大家好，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71锥刀的电磨。首先呢，它是不锈钢420的71毫米的锥刀。然后呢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它的豆仓呢是30克的这个容量。我们来称一下这个30克的豆，现在是31克。然后我们来看，这里是磁吸的粉杯，这里是调刻度，然后这里是一个 DC 的插口，24伏的，这里是开关。我们在方便找这个对这个销的时候，可以只对外围，里面呢就靠它旋转去找位置。底部呢贴那个防滑胶是可以减少这个噪音。现在我们先拿着，这个整体的重量大概是在3公斤。因为是手磨的这个设计，所以说它会有一些晃动，是属于正常的。如果是太紧的话，不方便拿出。OK， 磨完了。它是慢速下豆，所以说研磨的效率不是很高，但是它的风味会比较齐全。现在是一个意式的一个磨粉的刻度，30.9，有0.1克的粘在里面哦。OK。